你喷药泵上的管子还是来回拧吗？时间长了容易伤丝扣，咱们可以使用喷药泵的快接来解决这个问题。它有进水口、出水口还有回水口的三个位置，其中出水口的拍下是一对桩，它两头丝扣是14个粗的，基本上所有喷药泵都是通用的。下边这个进水口呢，它是有两种型号，26泵选择小号，60泵选择大号。小号的内外丝扣为25毫米的粗度，大号的内外丝扣为32毫米，适合40到90的泵。然后它的回水基本也是通用的，是20毫米左右。咱们看一下，展示一下它的一键拆卸，一拉一推，一拉一推，快速拆装，快速连接，使用起来非常方便。这个接头三个位置，需要哪个位置就拍哪个位置。出药口的拍下是一对，进水和回水拍下是一个桩。